最近沿海地区都是阴雨连绵啊！你看福建、广东，包括浙江，这4、5天就没有晴过。昨天刚从福建的莆田回来，就是做鞋子的那个莆田。我发现一个问题啊，油膜非常重，雨刮刮不干净。教大家怎么去油膜和选雨刮。其实早在几个月之前吧，应该是去年我也出过一期。好，现在里面坐的是关创大弟子，看一下这个车的油膜还有雨刮是有多么的模糊。好，喷水刮一下。你看，昨天我是9点钟啊，冒着大雨，瑞安昨天那边雨很大很大，就这个状态开回来的，油膜也挺多，你看，上面挂的全是水珠。再刮一下，不要喷水。你看，留下这种褶子印子。把这个雨刮打到维修模式，德系车一般都有维修模式啊，它会立起来，然后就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雨刮到底什么问题。自己换雨刷最好是准备一块毛巾或者是抹布，防止玻璃刮花或者是打掉。这个是有弹簧的，你把这个拿掉，玻璃容易碎啊，一块玻璃又是1、2千。它这个卡扣是往里面摁的，把它摁下来。对，往里面用力。好，一定要注意啊，因为这个玻璃是这个雨刮臂它是有压力的，垫好，把那个点凸起的点摁进去，往外面一收 ，OK。然后这个是拆下的雨刮，其实这个橡胶有点不行啊，我估计还是时间用的太久，或者是刮的太猛，就跟你们对不对？站起来蒸，拉缸的风险非常大，润滑不够，这个也是一毛一样的。你看，我撕一下。都成粉末了，这样都成后羿拉弓了，没用了，没用了。其实一开始步骤错了，应该是先除油膜再拆雨刮，但是为什么呢？答案就在这里啊！今天全明星阵容，隐逸，我相信老司机观众应该非常的熟悉啊，因为去年的话我们也出过一期他的节目，现在是上了一个新系列啊，目前我店里铺货就铺他的货。这个雨刮，某音还有某站的老司机观众加起来，如果用的久的，已经有半年之久了，目前的反馈是非常好的。它与传统的雨刷有什么不一样？首先我们看它的名字隐逸啊，它最主打的是什么？静音耐刮、轻量化，而且现在是一个升级的版本，它叫一个隐逸易晶系列。一般的旗舰产品升级的东西，它都会主打直接标出来。N1W 啊，就是上新加强升级5重静音工艺。好的东西吹没有用啊，我们要看一个实战。先看一下细节吧，我这里有2幅雨刮，黄色的是隐逸家的产品，就是我现在店里铺货的，然后这个是拼叨叨的产品啊。先从一个外观，你这样看，其实感觉也还好，看不出什么端倪。但是一样东西做的好不好啊，细节用料是看得到的。首先就说它的卡扣吧啊。它这个是钢卡更耐用，它这个直接就塑料的，这种你直接就能搬动的，这种是属于铆进去的，你搬不下来。你看我现在是很用力了，搬不下来的，这个只是微乎其微。然后还有是什么？很多雨刮会异响，有的时候并不是胶条的原因，它这个盒头，你看间隙很大。所以你们买东西的话，上手一定要看，不是说买过来就直接装的。装雨刷之前啊，我想问你们个问题，你们觉得什么是影响雨刷耐用的一个关键因素？我刚才看到一个弹幕说是胶条，我只能说对了，但不完全对。其实最重要的是这个涂层技术啊。你像这个的话，就是8手的橡胶啊，这是天然橡胶混炼而成的。好的雨刷啊，最重要的其实是橡胶上面的涂层。涂层等于是橡胶的一个保护套，有这个东西，橡胶才能经久耐用。你像我们的隐逸新系列的雨刷，它用了石墨涂层、二硫化钼涂层，还有一个特氟龙涂层，3种涂层加一个进口材料啊。我怎么教你们分辨有没有涂层的东西？比如我们用手去上手啊，你看，它这个是有涂层的。二氧化钼这次是新添加的，它主要是减少一个异响。然后的话，石墨涂层更不用说了，保护玻璃以及胶条耐用，再加上一个天然橡胶，这个东西就会耐用啊。而且我们是2年包换的。
然后这个就是普通的雨刷，拼多多几块钱的，但是我们也不能说它不好，因为性价比比较高嘛，才几块钱。它这个就没什么涂层啊，摸上去手上都没什么灰，只有一点橡胶的印子啊。而且这种雨刷是发脆的，没有韧性。它这个刮油膜的话，而且长期有个下压力，如果没有弹性的雨刮，它是会褶掉的，根本是刮不干净的，这点很重要。好的东西还有一点啊，看它跟原厂的一些雨刮臂贴不贴膜、合不合膜，不然的话也会有异响的啊。这个尺寸一定要对。好 ，OK。好，先不要刮，先去一下油膜，把它维修位置取消，弄到一个初始原位，波动雨刷就好了。OK。怎么判断有没有油膜？我们把清水倒上去，如果会挂水珠，说明油膜比较重。我们先试一下。好，可以 ，OK。基本不挂水，油膜比较少，但是我们换了新雨刮，再用这个隐喻的油膜清洗剂去除一下油膜。正常来说，清水扑上去15秒，15秒之后，然后我们再用这个油膜清洗剂拉一条长丝。好，先洗一半吧，让大家看一个效果。先把正驾驶这一边除一下，对，上下，对，来回扭一个150下左右。冲水有什么作用？刚才有人问。冲水的话，主要是把这个挡风玻璃上面的沙粒给去掉，因为你有细小的沙粒啊，你这样打磨的话会刮花玻璃。因为你们还会发现啊，你像这个雨刮，你会发现第一幅原厂的是最耐用的，新车的时候，然后后面你感觉就不怎么耐用，因为你玻璃长期，特别是你像这些车子啊，这些僵尸车，1年2箱油的停在外面的，久而久之，它玻璃其实已经有损伤刮花了。你用再好的雨刷，你玻璃面凹凸不平，你也达不到那一个原车的效果。就这个原因啊，就举个锤子，包括漆面啊，你这样看很光，但是你换一个角度看呢，看到没有，有水纹一样，久了就会这样啊。这个没有办法避免啊，除非说你车长期停在室内，用力擦拭好了，现在可以用水冲。我们来看效果啊，用水冲一下。这边看起来是不是透了非常的多？然后这一面是这样的啊，这个角度就非常的明显了喏。以这个光柱为中心是一个分界层啊，这个油膜清洗剂还是非常的好用的，喏，会反光的油膜。这是什么原因呢？有的跟这个也有关系啊。你像橡胶长期在高温下晒，它也会出油的，然后有一些虫胶、鸟屎之类的啊，各种灰尘吸附物在上面，就会形成这层油膜，这个没有办法避免的，只能定期清理。而且这个雨刮是非常静音的，它没有楞楞楞的声音。你开一个高速档，是不是很静音？它用的是 SK5 定制的钢啊，钢片的厚度会比较厚，并且有一个设计专利，它这个雨刮是3段式承压啊，3段式承压，这个就跟独立悬挂一样，它能更 DIY、更自定义的贴合一个地面。这个就更贴合于这个玻璃的平面，3段式，它不是一个直角，它是一个钢片定制的弧度，这样它是不压雨刮条的。只要你雨刮压力正常的话，它这个雨刮的弧度就是刚刚好的，不会像一些雨刮啊，你比如这样压下去，你久了这个胶片变形就没有用了。所以声音是不是很小？液晶系列的雨刷更是升级款，它的一个高压压力、中压区的压力，还有低压区的压力大小设计，以及间隔以及粗细使用胶条受力的更加均匀，比苏菲都要贴，比德芙都要丝滑。这样的话能解决无骨雨刷就是漏刮、异响、抖动、翻转面大的一个问题啊。最后的最后就是这个啊，这有个黄色标签，你们看到没有？把它撕开的话会有一个小黑字，然后有个翻转的箭头 ，We Move， 它应该就是移动的意思，里面就会露出一个小黑字。撕掉之后呢，这有个小黑点，就小黑子，有点反光啊。像这个情况下是新的状态，对不对？是黑的，是小黑子。如果说要换了，它就会变成小红字。所以如果你们买了之后，可以参考这个点，这就跟刹车片的那个警报线一样，磨断了的话就要更换啊，这个变红了的话就需要更换。
我的高尔夫其实油膜也挺多的，因为现在都不怎么开，八妹不在身边，对不对？你看这油膜也很重，那边是清洗过的，这边是没有洗的。换新雨刮之前啊，建议多洗一下油膜，这也是我为什么出一个洗油膜视频的意义。所以只要是老观众啊，不要去为难客服小姐姐，不要说些无关紧要的，就发3个字吱吱，免费送除油膜的以及1条毛巾。只有我的粉丝才有这个福利，因为现在的话跟银翼也是官方战略的一个合作伙伴。好好刮水。这个是8手的雨刮，我现在拿了一幅拼夕夕的给你们看，除油膜之后，是不是表面还是不干净，有拉丝起沫的痕迹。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的影翼易经系列，好好刮水，非常的丝滑均匀。好，停，它的玻璃上面是一点水丝都不会流的啊。包括冠状沟壑、起沫拉丝的都没有，刚才的是会有这样的水痕，你看这里没有水的，所以这个雨刮性价比的话非常的能打。